所以说一博那场戏的时候有跟导演讨论，笑其实有很多种方式，最后对用哪一种啊，或者那场戏的表现能跟大家多多分享一下。那场戏拍之前压力还是很大的，因为导演会提前告诉我说马上要去拍那场戏了，你要去准备一下那个眼神，你要去怎么演，因为梁先生年纪也比较大了，然后我们也是下着眼睛。下着雨嘛，天气很寒冷，不能因为我个人的问题会拍摄很多天，所以当时的压力其实很大。但是其实一博完成的非常的不错，对不对？对，更加巩固到了那个氛围，那个点顶上去了哈。再开放最后一个问题吧，好吧？啊！哎呦，我都不知道真的。这边。所以都是女生，没有男生举手吗？我想听听男观众看看这一段的感受。以及本片的领衔主演王一博，有请两位，欢迎来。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热情，我们两位主创已经感受到了。接下来的时间留给我们的两位主创和我们广州的朋友打个招呼吧，来，导演。哎呦我的天！大家好，谢谢大家到影院来看我们的电影《无名》，谢谢。导演能不能也在今年大年初二给大家拜个年？对，祝广州的观众朋友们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谢谢。谢谢，来一博跟大家打个招呼，也给大家拜个年吧。啊，谢谢大家能够来观看《无名》，谢谢大家。大家新年快乐，平安顺利，谢谢。谢谢。新年快乐，恭喜发财，用粤语怎么说？你们教一教一波。一波能学啊？哎，可以一个人说。来，一个人谁粤语好？来。新年快乐，恭喜发财。再说一遍。谢谢啊，好亲切的一次问候。OK， 我们把更多的时间留给我们现场的各位观众朋友吧。大家看完电影之后的一些感受，如果你是二刷、三刷的朋友，也可以聊一聊你几刷就不同的感受都有怎样的。来个踊跃的举手，我们也会有小礼物送给大家。好，我来选一个导演，好不好？好，那我们就选穿白色衣服、戴眼镜的这位妹妹，好不好？来，我们把话筒，对。好，来，我们就抓紧时间来输出一下你看完这个电影的感受。话筒我们可以转一下，你买标充钱，谢谢。好，谢谢。我这一场是我第四刷了，对，昨天四刷了，对，昨天看了两遍，今天看了两遍，然后每一次看的感觉会有一点不一样，因为细节会不一样，看到更多的细节。那其实我说一个我的一个。小小疑惑吧，就为什么最后吃虾的时候不吐壳呢？你可以再说清楚，如果你不介意，你可以摘掉口罩说吗？最后吃那个布鲁对虾的时候，为什么不吐壳呢？一博吃那个醉虾的时候为什么不吐壳呢？他关注的是这个点。哦，好像我这个问题问到我了。一博里确实没有吐壳。问问当事人。但是他宁波的那种小的河虾好像确实是，好像我吃的时候也不大吐壳。那我们问问当事人，一博当时那场戏拍的时候吃的多少只，你还记得吗？应该挺多只的，挺多只的。然后也是就是放进去泡了一会儿，就还泡了放到那里泡了。非常新鲜的哈。所以说这吐壳不吐壳的问题有讨论过吗？还是说就自然而然的就把它？没有在意这个，然后也是第一次吃。吃之前确实有点想难下。
谢谢你的问题哈。对，其实可能每一个动作，包括那一道菜，它的颜色它的呈现，其实导演都会有一些隐喻在里面的哈。对，其实那个虾里面是红色的，其实也有人讨论那样的一个颜色，您是想达到什么样的一个输出，故事的输出？因为它有的做法，它会放一些腐乳汁啊。对，我们那个汁儿。它是放了腐乳汁在里面，所以它会是那样的一个颜色。那么当然我们电影里的表现还是意图能够产生意义，其实我们是希望暗示出这种个体生命的不断的挣扎。它确实在红色的溅出来的那些汁液其实很像血液，是也很像无论是他这个角色还是就是在那个年代大家所经历的那种艰辛这样的一个意味，也是那个时代背景的一个颜色哈。好，来，刚才那给他一份小礼物，好不好？有一份我们的这个电影的一个周边的红包啊，给你讨个好彩头。好，来，我们继续给大家带来，还有点时间。这边，选一个，哎呀，好难选。这里啊，床旁边的是吧？好，那就那个穿白色衣服的那一位，好吧，白色毛衣的那一位。选个红色的来，好，来，我们来听听这位妹妹看完电影之后的一些自己的感受，或者是哪个场景给你留下的深刻的印象。你好，然后我其实今天是第二刷了，然后我昨天一点多看了场之后开始跟朋友讨论这个电影，然后我们一直谈那个细节，谈到凌晨一点钟，我非常的上头。然后呢，关于一个点，我们想比较确认一下，就是在梁朝伟先生和王一博在一个打斗戏的时候，我们在想为什么要打得这么狠啊，不是都是好朋友是同伴吗？然后我们又在想镜头的时候有一些是偷窥的视角，我在想是不是特意安排的告诉我们观众，其实他们两个打得这么狠是因为有敌人在观看他们的这一个搏斗呢？上一场也有朋友关注到了这个点啊。对对对，其实你通过二刷你自己已经解答了你自己的疑问。对，确实我们是有好几处的偷拍偷窥的视点的。但你看你刚才问这个问题的时候，其他的影迷朋友们都觉得是有剧透的这个倾向。谢谢。那我们都看了，怎么会有剧透的？还有很多朋友没看哈。其实你谢谢这位朋友。谢谢你哈。对，其实里面有很多的细节，你们跟小伙伴一起去讨论，其实里面有很多很多的伏笔跟细节值得大家去深度的去挖掘哈。来，我们就照顾一下后面的朋友吧，好不好？来，选一位后面的朋友，就不选白色了哈。好，然后中间的那一位，你是穿绿色的那个吗？戴口罩戴眼镜的那一位啊。对，就是你。对，来啊，是你。要有自信哈。来，你是第几次看我们的无名了？其实我是第一次，所以我看这部电影，我其实疑惑很大，我准备下电影跟我的朋友一起讨论一下。然后我的疑惑是那个卡，就是一博站在那个卡车上跟梁朝伟先生对视的那一场。然后本来我一开始就为什么一博要做一个这种手势没看明白，然后后面看到梁朝伟的那个微笑，我好像就明白他们好像是在对暗号，是吗？这是他对那场戏的理解。我个人会认为他是因为日本人在场，其实一博在整个后半段的目标是要继续取得这个申柏芝的信任，所以其实那一场他是一种挑衅吧。对，我觉得他是对梁先生的一种继续的挑衅。在这个镜头之后我们看见，也确实看见另外的演员在边上笑得很开心，他其实是为了后面的更加大的那一次信任做出铺垫。对，我觉得你可以把关注点转换成啊，很干练的一位女生哈。好，来，来分享一下观影的感受好吗？啊，就是
其实我今天是从家乡赶回来看的，然后所以说今天我是一刷，然后哦，你是第一次看，一二三。其实一刷的话感觉因为看了预告片已经很爽了，然后今天来大屏幕看到的时候，整个画面感整个质感都是非常的好的，陈导真的很厉害。对，然后就是我有想说问一博哥，就是那个你拍第一场哭戏的时候，想问一下你当时是以一个什么心情去说拍的这么的有感染力。第一场哭戏就是拍桌子扫桌子那些。您问的是，就是说当时是一个以一个什么心境，就是拍的这么有沉浸式，然后这么有感染力，就是你心里就是有什么想的吗？内心的活动，就你看报纸那一场，我知道了，知道了，知道了，就是。在这种表演情感的时候，我肯定是会有情感，这样的就是在演的时候，我是用我自己的一些经历跟情感这件事情来这样子，然后也会听一些音乐帮我更加的感觉，然后这样。谢谢一博的分享。其实作为一个演员，第一次征战这样的大荧幕，给我们他的其实学习是需要很多很多，还有创始导演的帮助。希望大家能够满意一博这次的表现，好吗？好，谢谢，这是他继续前行的动力啊！好，谢谢。好，是不是时间比较有限啊？可能没有办法跟大家做更多的交流和互动了。最后我们也来听听。一定的，我们也来听一听最后我们的两位主创还有什么话想对我们广州的朋友们说的。来，导演。真的特别感谢如此热情的友谊。嗯，谢谢观众。谢谢这个王一博的影迷对吴斌这个电影的祝福，也谢谢目前我所说的王一博的影迷路人朋友们，特别是影迷朋友们对吴斌这个电影的喜爱，我觉得特别感动。其实就着刚才那个问题，就是关于王一博的表演这个问题，我想多说两句，就是因为大家真正看过电影的观众，不管是不是一博的影迷也好，是我们电影的影迷也好，是路人偶尔走进这样一个放映厅的影迷也好，我相信。真正看过电影的人能够出于真心真意把
我的电影真实情况、真实质量，我们把它传达出去。嗯，好，谢谢，谢谢导演，导演，谢谢导演，谢谢导演。就听了观众朋友们这些对我电影的一些评价和反馈，觉得还是很感动的。我觉得就是我们真的很努力，想要拍出一个很好的电影给观众。那观众会为了这个电影去讨论很多的细节，然后我们会愿意花一个小时去讨论，然后会愿意二刷三刷。我觉得就是我们的努力是被看到的，是很开心很感动。谢谢，谢谢大家。帮你操吧。就像导演说的，导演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他一个人夸一博，不如大家众口一起去夸一博，夸我们的电影《无名》，好不好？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相信未来我们的川儿导演一定会在大荧幕上给我们带来更多经典的力作。大家先从《无名》开始支持起啊，支持《无名》，好吧？好。